太傅，公主，臣来接您回家。家。 按照规矩，你应该拥有保姆八人，乳母八人，此外还有专门服侍公主衣服、被褥、针线上的人，负责洗刷浆洗的人，负责照明灯火的人，服侍公主饮食锅灶上的人，总共应该有四十人。而如今，臣四处寻找，还在网上挂了所谓的招聘，但应聘者寥寥无几。服装还是统一的，也不知道肖昭是从哪个剧组接的。 而之前的赵姑姑，现已被任命为掌事姑姑，统领这些宫女、呃。为了配合穆老师，萧昭可真不容易。公主本应该再有四十名太监服侍，可是臣四处征召，却一个都未招到。唯一符合要求的人，不肯净身服侍公主，已被臣逐出别墅，白天方可出入此处。唉，臣恨自己无能。 请公主降罪。请公主降罪。啊、嗯嗯，太傅，你快起来吧，快起来吧，哦、起来吧。太傅、啊，这排场已经很大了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不用这样的，太傅。公主仁德义善，才不责怪臣办事不力。公主，请上楼看一下，臣为您精心布置的宫室。嗯。 还有惊喜啊！公主，请，公主。 请进，公主，里边请。 公主弹的真好、嗯，谢谢太傅。公主，往里边走。御泥坊。 是太傅准备的吗？此莲以国色牡丹为纹，鸾鸟盘飞其上，承袭皇家宫廷技艺九道水飞法，用之可使人清肌如玉，乃公主的御用养颜之物。这你都知道？花想容玉莲，承袭贵妃先清后养护肤之序，可想花想容之貌。 成绝代风华之美，公主一定会喜欢。要这上等的御用妆奁。 公主稍事休息，臣先行告退。太傅，您这样对我，让我如何回报？明威真的承受不起。公主，千万不要这么说。公主能同意让臣近身侍奉，已是臣的荣幸。眼下，臣无力带公主回到大宁，只能留在易氏。臣唯一能做的，就是尽力让公主。 过得舒心无忧，公主能让臣完成这个心愿，臣便心满意足。太傅，但有一事，能否听我说一句？公主，请讲。楼下就让他们散了吧，我真的不习惯这么多人伺候。再说了，家里有这么多的人，也影响大家的休息啊。 可是于宫规组织来讲，眼下这么少的下人，已经是对公主极大的委屈。如若再减少，公主的一应起居出行，恐怕人手也不够啊。侍卫小宝拜见公主。此乃何物？小宝小宝，绝世无双，家政宝典，样样在行。<是>公主有何吩咐？ 它叫机器人，它可以帮你拎东西、打电话、录音、聊天、播放视频等等，功能可齐全了。这个好，这个好，啊。我就只要它一个就够了。其他的那些人，麻烦太傅遣散吧。嗯、这么小的物体，能做那么多事？当然了，太傅你如果不信的话，我可以演示给你看看。可是我刚刚听到他发出男人的声音，让一个陌生男人近身伺候公主，成何体统？哎<呀>哎 怪我，怪我，怪我啊！我忘了设置了。哎，其实啊，他可男可女。啊、嗯？哦，不是，不是，不是，他根本就没有性别，他就是一个铁疙瘩。到底是男生还是女生，完全取决于你的喜好。太傅，你这点可以放心。若说你们这个世界，虽说规矩礼法比起大宁落后了很多，但某些事物…… 还是颇为有趣。爱不因您，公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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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您没事吧？公主无碍就行。对不起啊，太傅，我刚刚不小心打碎了花瓶。 多少钱？你告诉我，我一定会赔的。公主说笑了，这只不过是明朝传下来的花瓶，这些瓶瓶罐罐，宫里多的是。这、这、这、这是古董啊，是明朝的珍品。自然，宫中怎能有赝品呢？完了完了，这把我卖了，我也赔不起呀、啊。 公主说笑了，公主千金贵体，怎能自讲身价和一个花瓶相提并论？臣的钱就是公主的钱，公主莫要烦恼。嗯，我,我还是收拾一下。吧。哎，公主，还是臣来收拾。 唐突了，请公主恕罪。其实这件事情也不算什么，在现代社会，男女之间碰一下手太平常了。可是怎么到了太傅这里，就感觉怪怪的？ 一定是因为太傅是古人，规矩太多，所以才会弄得这么尴尬。嗯，一定是这样。可是为什么就只是碰了一下子手，我的心脏会跳得如此激烈呢？ 这个柜子像是照着我的身高做的。 早啊，明妹。早啊，小乔、啊。不好意思啊，害你不能住在这儿，还要来回跑。我现在自由得很、啊，再说了，又不是你的错，要道歉也是穆廷洲跟我道歉。怎么样，在这儿住的还习惯吗？他没再整出什么幺蛾子吧？嗯、哦，都挺好的。嗯，哎，对了，我听乔乔说了健身房的事情。 谢谢你帮我照顾他。嗨，没事儿，你这次可是帮了我们这么大的忙啊！我帮你做点事儿也是应该的。你现在这是要去？啊，我去健个身，然后给明桥送点东西。我帮你去送吧，我开车很方便的。嗯，那多不好意思啊。不会，你帮我照顾穆庭洲，我来帮你照顾妹妹，咱们俩互惠互利啊。 那好吧，谢谢你了。客气。哎，那个，嗯，我妹妹啊，你你别看她比较独立，其实年龄很小，骨子里还是个小孩所以呢？嗯，明桥他很单纯的，也没谈过恋爱，所以所以什么？我就直说了，你别生气啊。嗯 明桥，她跟你认识的那些女孩子不一样，所以你明威，你怎么把我说的跟禽兽一样啊？明桥，她是你妹妹，那就跟是我妹妹是一样的。放心吧，嗯、这是我最爱吃的。 我姐真是的，我自己也可以去买嘛，干嘛非得让你跑这一趟？没关系啊，反正现在有明威替我照顾听证，我难得有点空余时间。哎、啊，对了，最近没有再碰到上次那种事儿吧？没有了，都说了那是极少数才发生的事情。哎，我发现啊，私教跟经纪人其实也有点类似。你看，我们帮学员制定健身计划，提供专业的指导。 经纪人呢，就帮演员规划演艺道路，然后解决问题。好像是啊，有点道理。影 <laughs> 帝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你也很头疼吧？你有没有想过带其他的艺人啊？凭你的实力，应该不愁没人带的。这个我还真没想过。汀州就只有我一个朋友，我也是因为汀州才做的经纪人啊。 夏少哥，我能问你个问题吗？你问。网上说你同时坐拥很多很多女朋友是真的吗？很多很多是有多少啊？哎，我可从来没有同时坐拥过啊！哼，那你有女朋友吗？哎呀，光一个穆廷洲就够我头疼的了，哪还有功夫交女朋友？ 我到上海了，现在去找你姐。小赵哥，快快快，带我去找我姐。哦。早睡早起，锻炼身体。虽然眼下所有的宫女都已遣散，只留下一个机器人，但你掌事姑姑的身份不变，对全府上下应尽的职责不变。 所有的事，皆以公主为第一位，明白吗？明白明白，先生请放心。小宝，一会儿你带着我刚刚买的花肥，到花房来找我。 如此劣质，还是让他返乡养老吧。啊啊啊啊、何人竟敢如此？